陈时达写给爸妈的一封信。 Daddy and Mommy， 你们为了我们十兄弟姐妹熬了大半辈子，在此我想要谢谢你们的养育之恩，希望你们每一天都快乐和身体健康。我答应你们会好好照顾自己的，祝你们双亲节快乐，我爱你们。祝天下爸妈双亲节快乐，九百个祝福，爱爸妈九九。